贤贤大德，大家好。今天同学来学习《百孝经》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治全家安。孝顺人生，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世即为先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自古忠臣多孝子。君选贤臣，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。孝亲亲则莫回言，其乎人间不是孝。唯心复孝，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者知孝能感动天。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。福禄皆由孝至得，天将孝子令言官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孝天。孝子口里有孝仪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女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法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而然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谈善父母不知孝，不孝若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子悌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始知孝后悔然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人孝不在，贫和富。善体亲心是孝然，兄弟和睦即为孝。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。笑容满面成亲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。孝师鳏寡亲顶担，赶紧孝来光阴快。亲由我孝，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事薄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羔羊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颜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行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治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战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语无穷孝无边。此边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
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第一遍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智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即伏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花在谷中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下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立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篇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扣，1扣，再扣3扣，4扣5扣，6扣7扣，8扣9扣，10扣手。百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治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直，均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轻则莫回言。习乎人间不是孝，回心不孝天理还。
诸事不顺因不孝，者之孝能感动天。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。福禄皆由孝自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顺孝敬父母如孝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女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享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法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人孝就是好儿郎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笑，入孝出涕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之孝后悔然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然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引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由天。生前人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图枉然。孝顺传家孝事薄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颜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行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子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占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，呼大哉孝，孝已无穷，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练得10遍千个孝，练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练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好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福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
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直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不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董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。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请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衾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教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悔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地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扣1扣再扣3扣4扣5扣6扣7扣8扣9扣10扣手。爱详祈福受经为相文。弟子姓氏姓女凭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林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国泰民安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谢谢各位前贤大德，谢谢娘姐，谢谢。好，感谢素有前贤为我们导读，感谢他。好，点燃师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感谢前贤慈悲啊，感恩啊，点燃师哦。陈理任晚上好，晚安，晚安。经理晚上好。晚安。下个礼拜见。经理晚安。好。感恩啊，有钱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燃师慈悲啊。好，再见。理任晚安，再见哦。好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再见了。各位点燃师，各位灵任，各位副灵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阿娘人晚安，组长晚安呢。坛主啊，徐坛主晚安，各位前贤们晚安。